台湾人在民主、内政、政策、政党选择，我都尊重，应该要有相当高的民主自由。就你喜欢谁，你自己去，你自己选择，你自己判断，你有你的价值观，这都很正常啊。但问题是，台湾政治、台湾社会最大的威胁来源是中国统战嘛？而这件事情，我认为是轻忽的哦。你国民党的东西，国民党就是在地协力者嘛，就是中间人嘛。就是中国利用他们来统台湾的嘛，有良知一点的钱赚了就跑啊，比较不要脸皮比较厚的，像傅昆萁这一种的，就会带着整团立委在立法院冲撞啊，在搞事啊，所以我们一方面也要知道他们是核心问题，那另外一方面，我们的支持群众也要更加的提升，说知道说这个东西叫统战，为什么统战有威胁，然后为什么我们分析统战很重要。我前一阵子不是打交流团吗？你把交流2个字都换成统战，一切都通了。统战团，对啦，你把交流2个字，你要知道，两岸的交流就是统战部在管的。你把交流，那他为什么不叫交流部？哦，对啊，他为什么要叫统战部？看啊，你共产党成立一个交流部，我们来交流，我们来打这会啊，对不对？你弄一个统战部啊，所有交流事务都统战部管，那我信你个鬼？谁信啊？所以统战警报器是我认为最新那个台湾2300万人每个人都应该要安装的。那统战警报器具体会发生什么事情？当然也没有要大家什么锱铢必较，或者是什么风声鹤唳，或者是什么猎巫，没有。我们有警报器，我们警报完之后你可以回答的嘛。对不对？我警报，馆长，你是不是有收这个？你的岛内可能有中国人，可能有，对不对？啊，你要回答，你说我不知道啊，捐来的我也不知道，我就是要做生意啊。那好，那你就到这边啊，下次不要再让我响起警报了。亮。那我们这种警报器装到升级到 LV15 VIP 666的那一种，我们的警报器是会对哪些东西有警报？平潭那平潭叫两岸融合实验区嘛，我之前在节目上讲过。很多人，我跟你讲，真的很多人连去平潭交流是被统这件事情，他们不知道。很多人不知道。很多人不知道平潭是统战的意味，然后再来是免费的或是便宜的旅游团他会响警报。结果呢，因为便宜的旅游团是统战，然后后来就被台湾的中间人加价卖。然后有一些天才还自费被统，然后还说我没有被统战，你只是花的钱比较多，不代表你没有被统战。那这些就是变成可利用的笨蛋。那这一群人正在网红八炯跟闽南郎的揭露过程，一票一个这样子被揪出来。那这个就是大型狼人杀嘛。所以你的警报器很重要。那一场狼人杀游戏里面，有的时候胜利不是靠几个人的英明睿智，不是靠说我警长我开对狼。其实有的时候不是靠这样子的关键动作，其实是每一个人都展现出想要赢的这个气氛。谁讲话怪怪的，我们可以很快的感觉到，你是不是在说谎？你为什么会讲出跟中共同口径的东西？逻辑对，所以大家都要有那个统战警报器。所有的议题之前有一个我也很敬重的前辈蔡丁贵教授，他是自由台湾党自台党。那自台党有一句话就是台独解决一切问题。台独解决一切问题。对。那他的意思，其实这几句话殊途同归。台独解决一切问题，意思就是解决中国的问题，就中国不要烦我了嘛，我们两个不同国家了然后有些人是国民党不倒，台湾没好。对。好，那具体要怎么让他倒？这个我们可以思考一下。但国民党倒了之后，我们现在看到的可能取代势力叫民众党。不过民众党现在也其实这个内伤了，很重的内伤，躺在病床上不知道爬不爬得起来。那当时如果国民党倒了，第二个叫民众党，这样子真的有比较好吗？我会打一个很大的问号因为这个也是在乱台这个也从来不提台湾主权独立自主性的所以国民党不倒台湾不会好的论述，再往大的格局看，那台湾中国不一样，再往大的格局看，其实一切的原因都来自于中国嘛，对不对？只是过去我们是强调为什么要讲抗中保台或者是护台防中，意思就是我是因为爱台湾，我才出来反抗中国。你中国怎么样，其实跟我没关系嘛。你要是好人、正常人的话，我也不会跟你打交道，我也不会跟你吵架嘛。对不对？而且我们两个语言还会通，我们去做生意，台商教你们做生意发展工业商业然后这个中国会有便宜的劳工给台商使用就大家这样互利互惠，不是很好？对啊，你要每天拿那个飞弹对着我们然后又要欺骗我们的台湾老百姓，又要用共产主义这个叫民主逆输出
赤字啊，民主赤字啊，来这个输出到台湾，然后让台湾也乱成一锅，我就觉得那这样子有什么好谈的？所以我跟大家讲，第一个我们去建立这个叫广结善缘嘛，第二个我要教大家讲，你们要在身体里面安装一个东西，叫做统战警报器。台湾最大的敌人就是统战，对，最大的敌人就是统战。我自己也做过第三势力啊。如果共产党要来接触我的话，我一定会有一个心里有一个警铃，就是我靠，这个是不是统战？我要不要接受这样子的统战？那具体有哪一些方法？不管是洗学历，岛内台商捐赠，然后各种不一样的红顶商人，红顶商人是卖官的嘛，那他也有一个说法是卖未来的官，就是两岸统一之后，之前国民党内部就在吵一件事情。我记得2005年前后吧，联湖会之后就有传出一件事情是什么？如果两岸统一的话，什么国家副主席、副书记可以由台湾人来当，然后最好的选择、最好的人选是连战。有人信？国民党信啊？没有，2005年你才几岁啊？5岁啊？5岁。就是这些事情是在台湾发生过的，所以政治这种东西跟历史一样是需要累积的。当然，每个人解读的方式会不一样，可是最主要的是你有基本知识才能够做出价值判断嘛。那这一次我为什么说这个柯文哲走捷径，就是因为他利用网红、流量、新闻、金句烧到了之后，大家就投票了。大家是在不知道这个人背景跟价值的情况下去投票，你不知道投给他，他要干嘛？投给他7点上班，你看看现在的立法院，每一个都比7点半还要早。7点半有什么了不起的？我真的不知道7点半有什么了不起的。我们各行各业除了老板除了当老板的，谁不是准时上班？对，7点半上班有什么了不起？到底有什么了不起？我其实我当立委的时候比7点半早很多很多很多，好不好？早不选我当市长，怎么不给我钱开尔东公司？他那个就是。坦白讲，就下三滥的手法，我们不想用嘛，他就觉得好用，一直用嘛，所以他就用了嘛。好，那统战这个东西，它穿梭在台湾社会的民间，比如说前一阵子我不是统战警报器有响，就是两岸交流团。首先跟大家报告，你把交流这2个字啊，什么叫交流？交流。对我们跟中国不一样。交流，你看那个交那个字，那个交那个字就是一个头然后2只手牵在一起，2只脚这样子塔这会有没有？这个叫交流有没有？你要看到交那个字，交那个字就是这样，交那个字其实就是吼熊的意思啦。吼熊叫做高啦。对不对？有来有往叫做交流嘛。高兵又为高。那我问你，当他们在交流里面放下统战毒药的时候，请问我们有放下什么独立毒药吗？没有啊，或者是我们要反统战回去吗？没有，没有吧？对啊，没有吧？那这样子哪有交流？靠腰，你们要拉鸡的时候，他嘴里含着一口毒药这样子叫交流？笑谁要给你拉鸡？对不对？这个时候还会去拉鸡的就只有国民党对不对？很明显他们含着毒药了嘛。一个穿全身红色的，然后那个这个围肉相间这边有5颗星星刺青，刺在这里然后呢，那个小蛮腰这样子走过来，然后嘴里含着一口毒药这样子，然后国民党傅昆萁就冲上去抱着开始打，所以我们要统战警报器嘛。台湾对台湾人在民主、内政、政策、政党选择，我都尊重，应该要有相当高的民主自由。就你喜欢谁，你自己选择，你自己判断，你有你的价值观，这都很正常啊。但问题是，台湾政治、台湾社会最大的威胁来源是中国统战嘛。而这件事情，我认为是轻忽的哦。你国民党的东西，国民党就是在地协力者嘛，就是中间人嘛，就是中国利用他们来统台湾的嘛。有良知一点的钱赚了就跑啊。比较不要脸皮比较厚的，像傅昆萁这一种的，就会带着整团立委在立法院冲撞啊，在搞事啊。所以，我们一方面也要知道他们是核心问题，那另外一方面，我们的支持群众也要更加的提升，知道这个东西叫统战。为什么统战有威胁？然后为什么我们分析统战很重要？我前一阵子不是打交流团吗？你把交流2个字都换成统战，一切都通了。统战团，对啦。你把交流2个字，你要知道，两岸的交流就是统战部在管的。你把交流，那他为什么不叫交流部？对啊，他为什么要叫统战部？看啊，你共产党成立一个交流部，我们来交流，我们来塔这会啊，对不对？
弄一个统战部啊，所有交流事务都统战部管，那我信你个鬼！谁信啊？所以统战警报器是我认为最新那个台湾2300万人每个人都应该要安装的。那统战警报器具体会发生什么事情？当然也没有要大家什么锱铢必较，或者是什么风声鹤唳，或者是什么猎巫，没有。我们有警报器，我们警报完之后你可以回答的嘛，对不对？我警报，馆长你是不是有收这个你的斗内可能有中国人，可能有，对不对？啊，你要回答，你说我不知道啊，捐来的我也不知道啊，我就是要做生意啊。那好，那你就到这边啊，下次不要再让我响起警报了。亮。那我们这种警报器装到升级到 LV15 VIP 666的那一种，我们的警报器是会对哪些东西有警报？平潭那平潭叫两岸融合实验区嘛，我之前在节目上讲过啊。很多人，我跟你讲，真的很多人连去平潭交流是被捅这件事情，他们不知道。很多人不知道。很多人不知道平潭是统战的意味，然后再来是免费的或是便宜的旅游团他会响警报。结果呢，因为便宜的旅游团是统战，然后后来就被台湾的中间人加价卖，然后有一些天才还自费被捅。然后还说我没有被统战，你只是花的钱比较多，不代表你没有被统战。那这些就是变成可利用的笨蛋。那这一群人正在网红八囧跟闽南郎的揭露过程，一票一个这样子被揪出来。那这个就是大型狼人杀嘛。所以你的警报器很重要。那一场狼人杀游戏里面，有的时候胜利不是靠几个人的英明睿智，不是靠说我警长我开对狼。其实有的时候不是靠这样子的关键动作，其实是每一个人都展现出想要赢的这个气氛。谁讲话怪怪的，我们可以很快的感觉到，你是不是在说谎？你为什么会讲出跟中共同口径的东西？逻辑对，所以大家都要有那个统战警报器。那这样子，我认为台湾才能够一方面也是增进民主的抵抗力。那二方面也是可以有效、真正的反渗透。可是有一群人，他会去中国的时候，他的统战警报器亮，他会赶快按掉，然后就那个很便宜，我要去。那这样怎么办？可以去啊，为什么不能去？我现在叫大家按警报器，我没有叫大家讨厌中国。我也没有叫大家不要去中国。那种统战团啊，他知道是统战团。好，统战团我就去10几趟，我可以去啊，为什么不能去？看我赚中国的钱搞台独多爽啊！确实